兄弟们，这一次北京车展，这哪是车展呢，宝贝儿，一个宝贝儿都没有啊，家人们，全是那老咕噜棒的新能源车，给我看迷糊了，这给我累的脚丫子跑冒烟了。正常来讲，我100米撒脚印，今天逛完车展，肚子都鼓出气来了，腰都弯了，兄弟们好累呀、啊，全是新能源呢。BBA 里边也是全是新能源的，燃油车占比太少了。去年广州车展我摇头晃脑拍了很多燃油车，这次去了全是新能源，我压根就没有多少素材。简单给你们看一下车展的切片，人山人海，人脑袋挤成狗脑袋，一个理想 L6 里边塞了8个人呢，我想进去看看都看不了。宝贝们，我建议你啊，如果说车展人多的情况下，你想买啥车，限时直营门店，你去溜达溜达吧。还有就是现在这帮新能源车企，宝贝们口太急了，那新款上市提了算挂的突突的，一个比一个着急，就现在价格战打成这样，你真是好了伤疤忘了疼啊。从去年年底到今年年初上市的车型，我就问你，这些新能源时隔2-3个月，它是不是加量不加价，是不是降价了，它是不是给你推出低价车型，原来卖15-16万的，给你推出低配的10万出头的，要么就是上市2-3个月的，给你打上6折、7折、8折的。所以说这次北京车展上市这些新能源车型，我建议你沉淀沉淀，先别买呀，要么等它迭代更新成成熟的产品。那有的车型它不要脸，它连个激光雷达都没有，敢卖20万以上，老铁你买完不就上当了吗？我身为奔驰大 G 车主，当我看到 EQG 的时候，兄弟们真吓人呐、啊，续航跟大众 ID3 一样。还有车展那外国宝贝儿，这深山一股羊肉串味，兄弟给我干饿了，今天晚上我要吃烤羊肉串，给我馋懵了。总结一句话，今年的车展那是办得满满登登，但是新能源车我建议你沉淀沉淀，不是绿牌买不起，而是蓝牌更具性价比吧。点赞关注，祝你发财，身体健康，不劳而获呀。 OK 了，买车前参考一下懂车帝降价排行榜，买完车的宝贝就别看了，2024年买车千万别买贵了。